大家好，欢迎收看大飞点评，我是光头。今天我们走访的是青岛市市南区慈善路1号。那这个慈善路1号呢，也是一个老建筑，大家看照片可以能看出来哈，这个房子已经也是很老了，大约能有个40-50年、50-60年的样子。但是呢，我通过百度和 ChatGPT 呢，并没有查到具体的相关资料。那么只有 ChatGPT 提供给我的一个预设的年份，大约是在1946年到1949年之间啊。但是根据这个老人哈，就现在80-90岁老人来讲呢，这个房子建造的时间更早。那么这个房子呢，之前是属于台西区人民政府的办公楼，在新中国成立之后，那么1963年青岛这个台西区设立之后呢，然后这个大楼就被用于居民住宅。那么从1963年到现在呢，已经过去了能有个60年左右哈，60年差不多，将近60年的时间。之前呢，其实还有更长的时间，只是说目前他来让我查询资料，应该在这个青岛市档案馆来查询哈。然后我呢也是听80-90岁的老人来讲的哈，就是说这个房子呢，之前在民国时代是一个青楼，那么青楼是干什么的？大家应该知道，是吧？然后呢，里面的每一间房间的设计哈，都是一格一格的。就相当于是香港的凤楼啊，每一格一个房间一个门一个屋，一个门一个屋那具体说什么的我也不多说了啊。青楼还有一个地方呢是属于是黄岛路黄岛路在四方路附近的一个黄岛路，那个房子呢也是建的跟这个差不多。但是呢，它表面是大理石纹理的，然后那个地方也是很出名的一个青楼在民国时期。那么这个房子呢，就具体的用途我也只是听说并没有说查到实实在在的这个历史资料。那么今天呢，我就带大家去走访一下。然后这个房子呢，属于一个危楼，所以说大家尽量不要去那个地方打卡或者凑热闹，因为目前对外来讲是不开放的而且这个房子正在修缮之后可能会对公众开放。那么是以什么形式开放，我就不太清楚了，或许是酒店，或许是博物馆。但是作为一个就是台西就西镇这个地方全都是居民区。周边的这个设施搭配也不齐全，那么作为一个博物馆的话，我感觉可能性不大，也可能说是装修之后呢，暂时先锁住，然后看有没有人来投资开酒店或者之类的所以说呢，这个具体用途不详，那大家现在可以跟随我脚步去内部看一下，看看这个房子到底怎么样。好了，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这个大楼外围这是属于位于这个青岛市市南区的慈善路1号它是成武路和慈善路的交叉路口这个地方。你看，我要进去了，里面是一个院子属于里院形式的一个建筑。
我在这个院子里面转了一圈儿呢，里面有几个环卫工人临时住在里面。那么大家看看这个窗户，那么也明白了，是吧？这一个窗户呢，就是一户人啊。之前呢，作为青楼的时候，那一个窗户一间屋，你也知道在里面干什么。我呢，现在准备去二楼啊。二楼呢已经修缮了几间屋，但是只是简单的贴了瓷瓦，也没有说是做到完全修缮啊。这就证明了，就是之前新闻上讲的是没有问题的啊。政府是开始准备修缮这些具有这个文化代表意义的一些老房子